刚刚哦，是我不敢吃的蚵仔生的。我刚刚就有说哈，我敢吃的只有蚵仔煎的蚵仔，或者是那个炸，那叫什么？怎么讲？那边阿公，柯爹啦，柯爹，柯爹的那个蚵仔。结果呢，马上我们议员郎就贺哎，他就帮我找了蚵仔煎，要来给我们吃。所以我们今天就要来吃一下哈。哎，这个蚵仔也是里面出来的吗？对对对。啊，你这蚵仔嘛是内底买的哦。啊，无共哦，啊，当季哦，东石来的，所以我们就要来，对，超有名的、啊，所以我对不起哈、哦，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也要吃一下蚵仔，不然来鱼市场没吃蚵仔，好像没来过一样哈、哦，来，对了，老短，来都要吃蚵仔，蚵仔煎，还是要吃什么？蚵仔煎，来哥哥，蚵仔煎哦，蚵仔煎，你要蒸早文啊，要蒸早，早十份哦，十份我们大家一起吃啦，好不好？早文啊，十份。你看蚵仔也是很大，哇！你看这蚵仔，蚵仔拢足济呢，嘛是足大粒的。哎，那我们，那我们等一下再来吃，我们先走。好，那等下来再加。早荤哦，十份哦，哈，十份，嘿。来，慢慢等一下。蚵仔煎哦，有他会买。每次到这边来要吃蚵仔煎，每次都要排队。真的假的？每次都要排队哦。所以我们如果要吃蚵仔煎的话，尽量在礼拜二。二三四五排队啊！我以为你要说对的，为什么要排队？为什么呢？好假嘛，好吃又便宜啊！哎呀，小哥有叫，那几乎啊这，老张，啊便宜，这个哈在台北大概80哦，差不多80哈。哎，梅珍议员，你听到吃蚵仔煎你就来啊！这个嘛五米啊，然后加嘛就五米。待会我们再过来，老板娘十份哈，等下大家一起吃。有哎，哈，你要马上过来好不好？马上过来，好。好，来，我们去旁边看。哎，那里有位置吗？我们去坐那边好了。好不好？来，美食下午茶的时间，我们就找个地方坐一下，然后把东西拿来吃，好不好？嗨，哇，这边好了。这边好不好？哇！来，阿姨嘛讲蚵仔煎，好吃哦。阿姨，你讲啥？讲啥？你讲啥？我们刚刚买的呢。哎，这是鱼丸汤哦。买好多。哇！这什么？鱼丸啊，哦，啊，大哥大姐，你们说是高雄人？对，来这里玩是不是？对啊，特地来这边采购。跟我们这个外星市乡亲推销一下，蚵仔寮吼，好价格好省哦，好吃，哎，阿哥熟对不？哎，对，哎，欢迎大家来这边玩。啊，今天怎么那么有空？没上班？哎，退休了？没有啦，退休了，来买东西哦，特别来采买的，阿妈来。来这是什么？哎呦！哦，鸡蛋糕。哎，你就直接拿，用手拿。阿妈，我能夹呗。啊！谢谢。哎呀，哈！太水。谢谢。哎，没有了嘞。我拿了最后一个。还有。哦。哎。好，谢谢。阿妈，你跟夹。哦，不要让我们打扰。来，别给你钱去，阿妈90岁哦，你看这里的东西，阿妈，你有常常去外面吃物件不？去外口，天天去外口吃物件吗？哦，拜了。嗯，啊。阿妈，你拢吃外口啊？吃外口哦。你在厝内底吃？你拢家己煮还是吃外口？我们吃内面较济啦。拢家己煮哦。啊，今仔日就是这哦。这个老人来就这常来下，不会喊你出来下了。好，比较好啊。哦。哦，阿妈，你跟来，你跟吃。慢慢吃。对啊。慢慢吃。安徽当选阿妈心情好，心情好也出来拍照，拍照对那钱买物件对吧？哦，阿来经济就会活络啊，经济就会发展了，对吧？阿妈要健康嘞哈，谢谢。啊，我不要打扰你们，你们赶快吃，因为我要去隔壁吃我们的哈。好，来，谢谢。等一下，你
来，我就要吃蚵仔煎诶，那就顾啊，阿妈好，谢谢。我们南部啊，大哥，蚵仔煎，你们北部讲蚵仔煎，蚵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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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。来坐吧，坐吧，坐吧。来，我们坐，我们坐。来，结果来。现在要吃好了吗？已经好了吗？蚵仔煎啊！蚵仔煎啊！没有，还没有。我们点了十份，来。来，坐得下吗？我们人好多。坐。还没到，坐。好，坐。来，坐。满意，他们先坐。你坐哪里？我们坐你后面。来，那现在吃东西没关系，来，我们坐。坐在一起才会被拍到。你干嘛？是不是？啊，那我们坐，大家坐旁边。来，我们要坐一起。来，我们坐一下。来，一起。来。来，玉贤姐呢？来，一个椅子。来呀。真的是好地方，好多吃。鹅了，加海山，再加牛，再加过来，再加面，下，现在有重点。很热情。哎，阿硕的十份蚵仔煎呢？还在煮吗？还在弄，还在煎哦。来，哎，蚵仔煎，快点，都流口水了。真的，没有，不要紧张，我们台北来的朋友，我们就好好的照顾，好不好？这样你们哈，以后才会回去帮忙推销，对不对？你们以后自己会再回来，然后会跟你的朋友、家人讲，会搬过来。谢谢。反正就买完直接上高铁。谢谢。对。更多人来我们吃海鲜，买海鲜。我饿了，真的不错。我饿了，真的不错，不错，真的不错。可是这种看到很多海鲜是生的嘛，哈，活的。那这里是不是也有那种店家可以进去就现煮？对。有代客料理，对。餐厅都有代客料理。全部都是代客料理。对，就我刚说的，要吃好东西，不一定要去五星级的。不一定要去五星级的餐厅，我们鹅寮就有。哎，要吃到跟五星级一样那么好吃的美食，我们鹅寮就有了。所以鹅寮是第一首选。对，第一首选啊，所以我们这边很多代客料理的。很多又便宜，最主要海新鲜，鱼货新鲜，对，是新鲜啦，新鲜啦。而且这边量最多嘛，说第一嘛，对，现捞鱼货第一，现捞鱼货是最多的，在我们海鲜这边很对。不客气。好，你是送给人物先吃。好，我来吃蚵仔了，各位。好，看看，哇，吃起来感觉怎么样？哇，这就哇，好大颗。对啊，是啊，可是我等一下来这边，它每颗跟那个红苹果这么大哦。玉婷姐，它是同班同学。对啊，红苹不知道吗？红苹不知道。好，口水都流出来了。你这不专业，你不知道美食节目都要先这样吗？然后先拍五分钟才可以吃，这样。来，吃。来，吃。刚刚看你怎么不敢吃？最好吃，哎，快给你啊！你比较靠近啊，你来啦。还有气氛。来啊，梅珍也一起吧。来，我们都不客气了，我们就直接先吃吧。对，不是，这个我可以。它这个，这个大小大概是我的极限啊，再大一点我就不行了。这个还
这个还可以，真的、哦，这个很好吃。物质都是一样的，都是一样的，就是很有养分的，很有养分。抽奖，好吃啊！嗯，好，很好喝，好吃。我们逛了一圈，感觉我们有了鱼货，种类很多，鱼货很齐全，很齐全。鱼货在我们来讲，在福建来讲，我们的鱼货是最齐全的。我们鹅了的鱼货，你想要买的鱼，几乎这边都有，几乎都有，只是看你喜欢吃哪一种，所以自己一定要来买，一定要来买。谢谢谢谢。看到新鲜的，你就会想更买，你就越买越多，一定来到我们鹅了，看到鱼货是活、新鲜、活的，你就越买越多，回去。老公家里一定会煮好吃，大家的阿美公就被丢在外面了。这样哇，对，还有，来，还有鸡排，还有鸡粉，还有鸡粉，来，那鹅寮啊，鹅寮为了有那金针米馆，人情金针米太悬了。第二点，空气够赞。你若甲爸爸妈妈带来遮佚佗哦，会当食百二岁。你带囡仔来遮，会当学着做好的人文，会长高，变聪明。咱高雄鹅寮家吼，考试都考100分啊！所有的摊贩，鱼啊拢有够清有够清的，拢船啊都现来，拄只咱有看到，拢船啊现来现台现煮，上个赞。咱边啊只吼有真侪待客料理，遐待客料理的师傅啊，拢是伫五星级退休落来，大功夫拢比六星级个赞，少。第一点嘛，俗啦，安尼鱼啊，搁清，搁好食，人情味搁悬，空气搁赞。我讲伫蚵仔寮吼，要食到百二岁，绝对100%，唔是问题啦，绝对唔是问题。空气好啊，人情味悬啊，人情味悬，你来到这心情你就轻松，心情要歹无可能，要找到心情歹的吼，绝对无去，人情味太好诶。要吃啥？话哦，你买两行，后来啊，我送你一行；你买三行，我送你两行。我讲，你当这起码子啊，你就爽快话，真侪消费者来咱蚵仔寮买鱼哦，买海产，奇怪，俺上来买2000块尔，我规个冰箱无在，冰都冰袂落。我咧别咧买5000块都冰一角啊！我讲人情味悬，鱼啊鲜，还佫咸少，上佳赞的。去其他阮蚵仔寮最有名的。来吃看，吃看，大肠，这里面有，耶，这是什么？大肠，还有帅哥美女耶，哇，好吃，来，我也要喂一口。鱼的话是不是会腥腥？对，所以说要搭配一些不一样的，这样子你才可以海鲜吃得多。因为海鲜如果吃太多，所以这个反而变成他们那边就是好吃的东西，那就搭配一下这样。哦，是这里的名产，但是你有吃太多海鲜搭配一下，搭配性的就是还不错，比较不腻口。我了解哦，吃啦、吃喝啦、买物件，绝对无机会通让你失望啦，绝对袂失望的。来蚵仔寮佚佗啊，食物件啊，袂失望啦。对啊，哎，张大哥，你嘛无要食来？有好食，拄食我为着要食这排队排20分钟。啊？排20分钟才吃得到。哦。哎。真的比市区的好吃耶。真的。真棒，真棒。真棒！
谢谢，这样欢迎你来吃哦，阿珍阿姨来来来，哦你坐，好，谢谢谢谢谢谢阿姨，谢谢，谢谢你，谢谢。啊，来来来，赶快吃一吃，赶快吃一吃，我们要去别的地方了。好，可以了，差不多，我们可以换地方。哎，不要去看那个乌鱼子，要晒乌鱼子吗？不是吗？乌鱼子加工厂哈。哎，做乌鱼子，它有乌鱼子对啊吗？啊，当然有。哎呀，季啊，你这样子，你的企图太明显了。原来你今天跟着我就是为了要吃乌鱼子吗？而且你是为了看你的那个鹅阿寮来看这边的台。谢谢谢谢谢谢，感恩啦！哎呀，要宣传一下，宣传一下，来来来，阿伯上来都有当吃，还有当佚佗，空气好，人间美观。吃素啊！哎呀，来鹅阿寮啊，绝对免不掉转台湾啊！来鹅阿寮一定让你足欢喜，等你就对啦。拿筷子，拿筷子吃，非常高兴的回家。对，我要郑重为大家介绍一下，这是那个鹅阿寮的叫卖哥，第一名李福兴叫卖哥。大家，对，大家来这边鹅阿寮，其实常常都是冲着你来的，都是特别要来看他，对，好，无缘拐，无缘拐，是是是是是，哎，这边真的好热闹哈，来来来，还有没有人要坐下来吃？来，阿姨啊，来坐下来吃啊，来来来，来谁？来谁家？坐这边吃，坐这边吃，来。你知道没关系，可以吗？可以。来来来，对啊，来来来，吃吃看，对啊，海英吃吃看，快吃快吃快吃。来，这鹅阿寮真的可以带回台北去宣传，真的，对，是大家可以来一起来买。来过的这个大姐都说哈，她这样吃了一轮，玩了一轮，觉得说要回去跟台北的朋友好好宣传一下，这一定要的。哦，那今天一趟下来到目前为止，你印象比较深刻的是什么？是鹅阿珍啊，还是吃那个烤的鹅啊，还是看到那么多新鲜鱼货？我觉得那个新鲜鱼货最吸引我，因为它那个摊子鱼种太多，而且我看真的比台北还新鲜，还便宜，太吸引我。那个鱼没有在水里面，但是嘴巴还会这样。对，我看了是觉得有点怕怕的啦，但是这样代表新鲜啊。新鲜，你没看你刚才看到那个眼睛吗？那个鱼的眼睛吗？我现在正在努力忘掉那个鱼眼睛的画面，因为它瞪着我看，我看它很柔情的对。没有啊，那种他是在说不要吃我，不要吃我，哇！你不要这样想，这样以后你都不能吃鱼了。有时候晚上那个鱼那个眼睛会出现梦里面，把自己给吓一跳，这样。不要再讲那个了啦，还有什么我好吃吗？那个。哦，真。什么人面鱼是不是？对，好，哎呦，我们不能帮电影打广告，对吧？很可怕。他说：“皮吧好吃不？”对啊，好吃吗？有点可怕，有点可怕。有对，还是。若赚到那多少钱的？你讲，多吃一天哦。哎呦。等一下哈，我们在这边补充一下体力。哦，吃好多。待会呢就要去看那个乌鱼子哦。乌鱼子应该是先看制作过程嘛哈，加工的过程。然后当然呢，那么多台北来的朋友，还有高雄朋友那么热情哈，我们要请大家吃一下在地刚做出来最新鲜的乌鱼子。马上要过年了，应景一下嘛哈。待会。对，吃了喜欢就可以带回家，因为乌鱼子可以放嘛。嗯，对，对，买回家过年，这也是促进在地的经济啦，好不好？来，我看看。好，先差不多，那我们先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回来我们就去看乌鱼子。好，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哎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看一下。啊。哇。啊，香。满满都是，我现在鼻子里面满满都是乌鱼子的味道。怎么样？感觉舒服吧？我觉得这味道回去可能三天过后有没有？还是都是乌鱼子味道吧？这是一个乌鱼子，算是加工厂，对不对？呀，真的帅！哇，你看，这个就是原来我一直以为哈，乌鱼子就是从鱼肚挖出来就长这样。我一直以为这是，我想说奇怪，肚子里这么硬，怎么生啊？我就觉得大，怎么会这样？后来刚刚我们楼下看过，原来它原本就是软软的，烂烂的，对，原料，然后要经过加工的过程才会变这样。对，所以呢，你一定有吃过乌鱼子哈，那你一定可能怎么做的呢？乌鱼子要怎么做的？可以从那个软软烂烂的，不是软软烂烂啊，软软嫩嫩的，会不会讲话嫩嫩的，嫩嫩的，哎，变成从那个短嫩 QQ 变成这样顶 Coco 啊，怎么变？那我们是不是请谁来帮我们？哎，主任来帮我们介绍一下，是不是？来来来。
所以乌鱼子现在在做日光浴嘛，对不对？是，对，这个是我们的日晒屋哦。对，那我们乌鱼子呢，我们刚从鱼场看到哈，那个乌鱼呢，把它剥开以后呢，它的鱼卵呢，就是它的乌鱼子。嗯，好，那鹅阿寮呢，我们的名产呢，最多的呢，也最有名的就是我们的乌鱼子。是，对，哦，这是鹅阿寮最产最多的哦，因为乌鱼多嘛。对，鹅阿寮早期就是乌鱼皮肤比较黑呀、啊。所以这个是晒比较久就对了，这个是比较成熟的籽，对，比较成熟的籽哦。所以他们的日照时间都是一样的。因为野生的乌鱼籽呢，就跟我们人一样，像我比较黑，又正比较帅，比较白哦。对，所以它野生的就是你看到什么颜色都有，对对，不会一致。所以它味道会不一样吗？它味道野生都有那个香气，你可以闻一下。我就说黑的跟就两个，像这个口感会比较好，这个会比较好，对，口感比较好，所以黑的会比较好。像我们的这边的特埃朗哈，对，像抓到像这种比较熟的籽，或者是血籽会剂，会剂是乌鱼，它抓到的时候它会喷，会增长，嗯，对，然后呢血管破裂跑到籽里面叫血籽，还有，对，那一般像这种都是我们在地的那个特埃朗哈，自己留下来自己吃，对，因为比较补，最好的，对对对，一万尾里面呢才有一尾，你看我们这边台北难怪比较少见，这边的姐姐都说她以为原本是黑的，应该是比较。不好的，那个是最精华的，最精华的，对，野生的，对，一般买不到，对，对，市场买不到，去那个迪化街买看不到这样的东西，是的，对，我去那个三凤中街，就是卖乌鱼子一条街最有名的那一条街啊，那一排都是卖这个乌鱼子，都是这种颜色的居多，这个价格会不一样吗？就说不一样吧，这个比较高一点，这个会高一点，对不对？比较高一点，来了来了，先把这张收起来，对，还有那里有两。那我们金刚汉修修，那个黑的帮我收一收。大小来计价。对，大小用重量。用重量。重量跟大小来计价。这个应该最贵啦，这个比较大。对。对，一般都是。对，这个什么？现在这样子的。对，因为这个有点像鱿鱼子的颜色。是。它是算是血子，所以真的。对。价格嘞，差别嘞，这个跟那个嘞。价格大概差大概200块一斤，大概差200块。哦 ，OK。专业问题是专业问题，这个姐姐问哈，是要怎么选这么多？哪一块是你觉得最好吃、最漂亮的？要教我们一下，比如好，我们就这五块来选好了，这五块，哪一块？好，这六块，好，这六块。哪一块会最好？来，一般来讲呢，就是保证不要，就看这六块。那如果以这边来讲的话，这边我会选这一片。为什么？对，因为一般乌鱼子呢，我们会看它的那个透明度。对，我刚也。它的透明度越好呢，表示呢它是没有瑕疵的。啊，那第二个不行，这个不行。对，那第二个它的籽呢，我们会看它的扎实度。哦。因为它现在我们看到这个是做第晒到第三天。哦，这边很漂亮。对，看它的扎实度。对。对，你看这个就很漂亮。对。因为它扎实的话呢，你现在切下去，它的口感会很好。那像这个，但是这个颜色比较深的话呢，就不是看透。像这个也比较好吃，这是比较成熟的籽，这比较好吃，对不对？所以它不能脏，它就胖了。对，你看这个漂亮。那你注意看，什么叫野生？漂亮，这块漂亮，颜色全都不一样。哎，这块什么颜色？你看这块就是野生，看，野生的就这样。你看这块有多透？在挑什么？主宝石翡翠多少？你看这块多透？对。你看这块多透，对，好了，都快在我的手，戴香皂，这边包起来，这边包起来，来，来，待会我请我们师傅呢，来手工来一下，来切一下，让大家来品尝一下，对，可以，我买送给你，我买送给你，来切一下，对，我们那请蔡副长来准备来切好了，我买送你，好。好，来，切单，所以我们就是从，所以我们就是从刚刚那个样子就把它丢在这里，一直晒冰这样。没有，它不断的擦拭，然后压，然后呢，还有。到我们的那个冷仓库。这边有没有那种半成品？就是从最原料到现在中间长什么样子，可以看得到吗？有。五吗？半成品。有吗？对。有没有哥哥？有没有那种做到一半的，还没有变成这样子的？给他吸烟啊！我来带哦。哎，里面，我们去里面看。看一下啊。没关系。我们去里面看。怎么制作的？看一下。我们去里面看。好，都在压。哦，这个是在压，是不是？看一下。那我可以拿起来吗？有没有看到？它在里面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哦，压的形会比较好。它压成为什么要压？要扎实。
要扎实。哎，我觉得这个很像那个豆腐店在做豆腐的那个板子，哎，对对，像豆腐店板子，就是它一样。这是我们第三个步骤，第三步骤呢，我们是腌制，对，然后腌制完要把盐洗掉了，对，我们是压，风干以后呢，再把它压洗，对，都在晒，晒过。那我们从第一个步骤先来，第一个步骤在哪里？来，第一个步骤我们早上已经把它腌制了，腌制过了。所以，小心，它还很神奇。这个，来看一下这个，这就是中间有没有？哦，早上它还是软软的。哦，对，中间是腌盐巴了是吗？那它经过7到10天的不断的干燥，然后擦拭，再干燥，擦拭，再压洗。哦，所以这个就是刚刚我们看到那个成品哈，跟最原始那个原料中间的过程就长这样了。对。气不好的话有没有关系？我们秘密武器就来了，我们冷风干燥库，哎，这个是我们独家秘方，最好了，重点，哎，来，大家来吃啊，是的，请大家吃，来，拿一片，苹果是吗？对，我们这个是配苹果，对，配苹果，水梨也好吃，跟水梨，对，不是切这个白萝卜片还是什么吗？没有，是苹果，真的，料理都可以，是的，真的，对啊，想到你又想到我爸了，来，去帮我跟李总弄一箱苹果来，苹果，水梨来，水梨过程叫过程，哦，他们现在在做修补。加工的过程中呢，会有那个皮会破掉。哎，这边，来，怎么弄啊？你怎么弄？我要弄。哎，好来，这样子看啊。我们先说，现在是在修补的过程，对不对？对。来，这边破掉，对不对？这边破掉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亮。对，我这边来。修过来，我来。你现在是那个外科医师，对，我是外科医师，是啊。破掉呢，就像这样，大家看一下，来，有没有？大家看这边有没有看到？我把它转过来一点，哎呦，哎，会不会越破越大洞啊？对，你看，这样，对，这里就破掉了，看到没有？这里，那膜，它的膜有没有？这就破了，所以我们要把它修补回来，好不好？哇，这个有趣，来，怎么补？来啊，再塞一位，哎，塞一位可以，哎，那你照顾啊，塞一位，哎呀，你能，再塞一位。这里有，好好来，剪下来，然后嘞，来，我们师傅来教一下，包上去哦，来，再来，水抹上，哦，整个包起来就好了，是不是？然后另外一面也是嘛，这样。要吗？是水。这样。要拉平啊。但你撸泡撸多汤了。快点，换成妈妈吃。还有这个步骤。哦，弄水慢慢弄。那一块给那个。有需要修补的吗？还有那个，这个是这样。前面这有高难度，这个是高难度的。那这边，那给他剪一下。对，要把空气推出来，对。要把空气推出来，这样弄过来，这边要把它拉住。啊？对。这是抓回啊，这鱼皮啊，这鱼皮，鱼皮，
看鱼皮是啥？就啥？是鱼皮，不是鱼皮。就啥？哈，这样。现在不是我中式食，那是哪里价钱？我以为是那个。要剪这个，要剪掉个包香肠。给他包香肠。哦，有包香肠。大肠包小肠的。那太厚了，那太厚了。这个切进来。哦，这猪，这猪皮还是鱼皮？好，鱼皮。对，是猪皮，猪皮，猪皮。对对对。嗯。对啊。这是包肠啊。这是猪皮。就啥？包香肠那种啊。对。啊。鱼皮啊，等啊，等啊，然后那个鱼皮，剩皮等啊，然后。猪肠子啊，猪肠子啊，滴等啊啦，滴等啊啦。包恩强，等啊，没有，恩强，恩强，来嘞，哎，这个不，他说头先你讲鱼皮，我刚刚讲鱼皮。要放多久？沾点水。对啊，就这样沾着啊，沾水。对啊。然后嘞，这样子。要一个只有点，我先放嘞，开的猛，要不然破位，我来个汤都。哎，不错，一群姐，你就来个吧。拉出来，拉起来，然后补血。哦。破了，破了。啊，大头大，再沾点水。对。哇。哦。我今晚看玉琴姐在补哈，真的。你们不会补啊？啊，有在补啊。在补啊。对啊，吃这都就补的啦。对不对？吃这个很补啊。是啊是啊。啊。哎。补一剂啊。用心哦。哦，好耶。哦。很专业，哎，真的，第一次尝试这样子也可以打个几分哈，哈哈哈哈哈，很信心哦，哦，来来，哎，哇哇，别来，哦，哎，又不错啊，可以了哈，好了好了，阿妹啊，好了，阿妹啊，来呀，这么不。这么复杂的，不是这么复杂，这么高纲的过程，对，要细心，要耐心，对，对不对？高一点也是有道理，费用不会，对，也是有道理。辛苦，真的，这真的很高纲。你那煎炸的好酱，你看你那煎的，你从来没有想过，就居然乌鱼子在卖之前呢、啊，还要这样子慢慢用人工把每一个破掉的地方给补起来，然后再去腌。洗干净以后再压，然后再晒，才会变成呢你每年过年吃到那个很美味、很好吃的乌鱼子哈。来来来，谢谢谢谢谢谢。好，哎，刚刚所以刚刚都有吃到了吗？都有吃到了是不是？来，中山市哦，有，这个好热闹。你们都有吃到乌鱼子哈。几个二十公斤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、六个，120公斤哎，还有120公斤的压乌鱼子，然后这里面这个为什么那么冷啊？这个，来来来，朱颖来，来主任，这里面几度啊？这个是大概在六度左右，六度，对，好冷哦，刚刚27、28度，现在进来六度。外套借我穿一下。天气不好的时候，或者是啊，对，到了因为白天有太阳，对不对？对，但是到了晚上了没有太阳的时候，或者是天气变差的时候呢，我们的秘密武器就要打开了。哇！对，让它的乌鱼子它的整个干燥呢，对，还有它的品质可以管控。它就拿进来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拿进来，对。那最主要它是要靠这个压型，把它的水分呢把它蒸发掉，是把它定型，对。所以没有日晒没关系，就是这个秘密武器。所以我们的乌鱼子呢是外销大陆跟日本。哦。每一年都冠军，品质都很棒。对，20公斤一次要6、7个压呢，最重的话一次要压到210公斤。哇，用什
怎么来决定要压多重？哎，看它的干燥度。哦。对，所以我们说啊，每天呢生产乌鱼子就像照顾小孩子一样，真的，一点都不能出事，要呵护。我没有生小孩啊，但我刚刚做那个比包尿布还累，好不好？对。然后进来还要看它的干燥程度。那个乌鱼子。现在我们去看。现在最夯的一口切乌鱼子，一口切是什么？就是什么叫一口马上可以吃一口切乌鱼子？哇！热照，这个一口切，一口切在哪里？里面超热，清楚了啊！哇！六度而已，超热。哦哦，小心小心，来，还好穿这个。没有没有，因为我的衬衫是湿的，流汗所以进去超冰的。那如果我穿是湿的，哇，这个最重要，前爷先下来，这个是我在我们这边看夕阳多美嘞，对哦，哎，这个 view 不错啊，对，外面要干嘛？外面要干，哇，好亮哦，哇，我要瞎了，我要瞎了，哎呦，我就说这里可不可以看夕阳？是不是可以看夕阳啊？哇，怎么看一下？哇，谁说只有在西子湾可以看夕阳？哇，好漂亮哦。聊也可以来看夕阳，也可以来浪漫一下，对不对？差不多在一个小时，我们这边的夕阳是无敌美景。哎，好漂亮，真的好漂亮。对呀，对呀。来，我要看。还没有。还待一个小时。哇！再过一个小时了。在旁边。在那边。哎。哈哈哈哈。下面帮我讲座，戴哥亮。哦，都在这里，对不对？哦，对啦，马路边都有。哇，其实规划得很好哎，这里。哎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夕阳多漂亮！如果这个时候可以来杯咖啡，哎，总干事，然后你要从这边拍我的剪影，这样。不是，总干事，你这边房子如果弄成五颜六色，不就很像国外的美景吗？对啊，也可以来造景啊。而且我跟你讲，对不对？苏澳也不错啊，大家回头去苏澳，那港边有很多海鲜，南方澳。可是你看它这里其实长得很像，有没有？可是这里的规划稍微。可能没有那么挤，所以这边来其实消费是更舒服的。我跟韩市长报告过了，我们会在这边会做一个有该有的观光的基础建设，让大家可以喝咖啡啊，一个观光景点。对啊，哎，这真的很棒啊，真的。我会去争取。在这边喝咖啡。对啊，你们这边要开发一下，太可惜了。地中海欧式风情，对不对？可以。喝咖啡。有没有我们去意大利、法国？哎，我跟你讲，这里什么时候最棒，你知道吗？这就是中秋节烤肉最棒。对，在这里中秋节烤肉，这里烤肉，然后又海，然后上面一颗明月。挂在用最新鲜的海鲜，哇，真棒，真棒，真棒！对不对？中秋烤海鲜，中秋，来，好来，好来，一口，阿狗上，哥姐一口，那个一口，自动包装，自动包装，好，人家一包一小包那一种，来。全台第一架，我们自有的这个的一台的包装机，就一次就包一个，一次包一个，一次包一个，一次包一个这样。哦，跨界。其实这样一口的话，它有精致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嗯，比较方便了，也方便。现在很多街都卖了。哪边？来。快，赶快看，因为我们等一下最后，我们把最好的压轴在最后。待会儿呢，我们就要去旁边的餐厅，据说帮我们准备了一桌海鲜大餐，所以我们这里赶快看一看，我们赶快下去哦。在这里哦。哇，工作环境蛮好的，嗨。嗯。哦，很凉哎，里面。好。可以给我看一下，哇，一口一个，一口一个，哇，哎，这个颜色很亮哦，然后就把它包成这样子，来，哦，哇，看起来很有趣哦，它等于是一个一个像膜一样，把上啊，对不起，把上下压起来嘛，对不对？哦，直接把它压，然后来真空包装，一个一个放进去，放真空包装，然后进去就真空，哦，来，哇，这好有趣哦，哎，排队进去，哦，进去压完，对，排队进来，然后这边会把它切，然后掉出来就是这样一个一个，哦，然后这边真空包膜。然后这应该裁切，对，然后把它切出来就变这样，哦，这超方便的。对啊，你看亮，哇，哎，好透，对不对？这一片一定很好吃，我觉得每一片都很好吃，这一片更透，可是黄色的血丝，对啊，这样，好好吃，这打开来，来，可以吗？你要吃哪一个？现开了吗？来，你们来吃，哇，李小姐，用
剪刀剪，要不要？哦，开了哦，来来来，这个我要切。蒙奇啊，蒙奇啊，来，差不多了，我们要去吃好料了，最后时间，我们要去吃海鲜大餐了，休息一下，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哦，不要走开，吃海鲜大餐哦。快快快快快！海鲜的味道。等一下，这家来了来了，来赶快哦！有赶上有赶上有赶上，要不然我讲各位，你们就错失这一顿哦，你抱憾终生，我跟你讲。我们准备好痛风餐。哎，来了吗？哇！这里这里这里，赶快！哦，台湾最新鲜的痛风餐，好不好？再来痛风餐，对。乌鱼子，我跟你讲，这个很有名。这个是偷偷，这个是那个什么乌鱼面线，米啊，乌鱼米粉，这个很有名。对对对对，乌鱼的米粉，乌鱼的乌鱼的米粉。哎呦哇！哎呀，我们进行那个煮熟，阿莲莎蘸一下酱。阿莲莎哦，哎，阿莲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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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蔡小姐，最喜欢鹅料，必要在餐厅，钱妈妈，哎，钱妈妈餐厅，哎，别讲，还是让大家。来来来，好好好好，嗯，来，盖小姐，这边这边，这是我们郭子辽活跳跳的那个活白虾，活白虾下去煮的，嘿，刚刚我们市场有看到嘛，对不对？是，就是活白虾，我们还有这个乌鱼子，我刚才说乌鱼子，对，真的要配苹果，对，配苹果，对，对不对？秀琴来，对。玉琴，玉琴，来来来，秀琴，熊奶行的讲话，熊奶行的讲话。因为以前家里都是配那个胡萝卜，对对对，就是脆苹果，味道刚刚更甜，更甜，对对对，嗯。大概这个是乌鱼，大家来对啊，瞬间，哎，最新鲜的那个乌鱼，然后倒下去煮这样，哦，乌鱼，乌鱼米粉，然后呢，你就去这个用这个米粉，然后把汤倒进去。哇，一定很好吃。嗯，所以现在要倒进去吗？对，来来来来来来，煮乌鱼米粉啊，全部吗？全部全部全部，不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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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哇，满满的都是料，满满的。哇哇哇，完成一道料理，哦，好幸福啊！哇哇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好香。好，我讲我讲一下，火要打开对不对？对，开了对，开了开了开了。最幸福的挑战。哎，哎，到这之后，哦，鱼猪米粉，讲一讲，员工讲讲困难，记录记录，花枝丸马上去做，嘿，花枝丸，对对对，这场，龙胆石斑鱼，哎。这是我们这边的最好喝，我们这个清甜的。我看到，我看到满满的胶质了。满满的胶质，你看，你喝一口看看。哎，我来帮大家试试看一个，好不好喝，好不好？这个冲要下去吗？拿来。嗯，对，但是可能稍微加热一下，还冷掉。对，冷掉凉了，冷掉冷掉冷掉，不是有点凉了，是全凉。哈哈哈哈哈！看，看，录影的时间啊，录影的时间。好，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？还有菜对不对？有蔬菜，有蔬菜。好好好好。当然有梅回鸡，好，这回鸡嘛就有。刚刚我有吃，小卷真的好。我想吃这个，我想吃这个。可这个要热一点，要再火要再大一点。对，好，先喝上来啊。我很怕，我很怕，待会我们节目结束之前哈，万一我吃不到给你们看，你们就那个，好不好？大家可能已经在流口水了。好，那我们就先休息一下，最后千万不要走开，因为我要吃乌鱼米粉给你看，很好吃哦，马上回来。来，马上回来。要开动了，要开动了！我要吃米粉，哎，但是我要那个汤匙啦，还没有汤匙，我怎么加汤？手抓，没有没有没有，要把它这样子，它煮好了，它是熟的，它是熟的，它是熟的，这煮熟了嘛，然后把它捞捞，这煮熟了，然后把它倒进来就好，对不对？过桥，一定要拿米粉。装得很满，好假！哇，你逼问啊，这个碗太小了，哇，你穷大富豪，有那个抚养你，我一插逼问他，金光闪闪，哇，哎呦，哎呦，来来来来来，
跟你讲，这个真的是超好吃的，来，对，又正夫更好吃。刚刚那一台是后来又加进来的哦。对，对哦，这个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个是鲈鱼吗？是鲈鱼吗？对啊，七星鲈啊。我站在跟各位乡亲报告，来蚵仔寮吃物件海产的对啊啦，就是这句话。真的真的。对，满满的。海产谢谢。谢谢。一大桌，欢迎全国所有的乡亲哦，来到来我们高雄市，来我们蚵仔寮吃海产，什么小鸡，哇的小鸡。强强跟大哥就一直在吃了嘞，他就安静的默默在吃。啊，阿姐啦，是不是？强强跟大哥，强强跟大哥很会吃虾哎，你要不要表演一下？我们也感谢我们今天的那个紫光女婿为了他的中饭食物赞助饭食，谢谢大家。一定会记得哦，知道吗？一定要看到来到蚵仔寮，看到这节目的所有乡亲大哥们，一定爱玩蚵仔寮啊！一定啊！一定啊！这个名牌，真的，我一直强调用拜托姐，拜托一定爱玩蚵仔寮，来，咱消费，来，咱欢迎一下喜欢啊！拜托大家，拜托大家，哦，一定的，一定的，是疼的，来，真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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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赚到了，赚翻了。杨家啊，我是杨家，好美食郎杨，算一下今天吃了什么东西好了。石斑鱼汤是是啊，龙胆石斑加热好了，对啊对啊对啊，黑桃，哎，这个看起来很棒，好，这个好清新，清新如玉，清新如玉，对，用那个树脂，还有那个泡泡剂去把它清蒸，哎，清蒸啊，清蒸啊，哎，这个你台北吃不到的，哎，这个是什么？台北南板道，丢啦，带爸妈乌啦，丢。这一碗很大碗，哇！哇，它这个可能放一段时间了，好吃。它可能会加汤，还有那个汤拌一拌，等我们看起来汤汤要拌一下。这个现在就煮出来了，再等等等着大家。定规啊，对对，定规啊，就。好吃，定规啊，定规啊，哦，马上就散了，你看。是什么？我一定问，我一定问，叫他工厂长问。你看我们的高雄车头，好厚啊！哎，大神大品，叫高雄的，你看，你看看，好吃吧？就你看看这得我哎，对，这得我有照顾，你看这得我多少的？谢谢谢谢。哦，这得我多少的？下来往后，就是现在那些，饿了就是霸气哦，对，霸气。这一场就是很大气，很海派。所以谢谢新中国来饿了，别单独来，来来跟他饿了啊。东西我现在吃一口，对，吃一口，吃一口。我看来要用四千三啊。这是我们饿了的，哇，这一碗香哦，一碗。哦哦，哇，太好了。纯手工的，这煮牛肝哎呀，你看哈、哦，为什么纯手工？你知道不知道？这个是纯手工的，大小都不一样，还有颗粒啊。知道没有办法讲。这下一次回到台北，一定会详细这么清楚吗？我要了吧。对，哇，这品很好吃。对，刚刚吃完。说来鹅了，脚还上个地啊，对啊，啊，来鹅了，脚还上。他那个呼应很慢。玩家有提起，那工作之道，玩家有代客料理，要买当然玩钱妈妈餐厅，玩家边啊东吴，在居民在商店东吴做这，啊希望大家来这边聚会，来这边代客料理。不知道该怎么形容，因为它的味道呢，是我
长这么大没有吃过的味道，所以我不太知道怎么形容，但就是很好吃。我对，我不知道怎么形容，第一次吃到这样味道的东西。太棒了，东西啦，长命的还进来哦。我要聊短叹集，对，短之语啊，还有这边还有好多，那我要来拿一点。这种看起来应该好，赶快吃，赶快吃。对对对，有点给工作人员。就这样，就这样。最近它像什么樱瓜一样，对不对？硬龟，来，再来，来来。几斤？三号，刚刚回来。七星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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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来来，来来来，